兄弟，不好意思，把你酒踢翻了，我等下去给你买几瓶。哎呀，不用，要么热就行，我放了也不是地方，恁去吃饭吧啊。好，那不好意思啊。没事。宝盖一开，鸿运昌来。俺没有点这个菜啊。给你们老送给你们的。哎呀，太客气了，你还给俺送个包呢。应该的，刚才挺不好意思。哎呀，来，给你们一杯啊。老板买单。你好，你们先收到已经买掉了。谁买单？隔壁那替你们买好了已经。